这里是开户堂北美时间2021年7月27号的傍晚。我们下面进行今天的播报啊。那么这段时间都是各种信息都在爆棚啊，我们讲一切都在发生质的变化啊，接近质变，量变到质变啊。我们大家知道，量变到质变很多，尤其是比方说，法国可能马克龙还不到任期就要下台啊，我们还有一系列，还有奥运会啊一系列，那么这些呢都可能促进中共要发生质变啊，所以中共大概也感到巨大的危机啊，据说有可能要对微信和这个社交媒体进行全面的封禁啊。那么如果这个事情进行下来了，那么对中国来讲是一个巨大的变化，有可能引发社会的变革啊。所以我们讲很多事情都是一点点推了往前走啊，尤其对这样一个庞大的族群来讲，你光一个局部的事件是不大容易引起那个全面效应，但是不断的局部事件或不断的这种灾难性的叠加虽然它不是说1加1等于2它可能1加1等于 1.1， 然后再加一个1等于 1.3， 再加一个1等于几几慢慢上来的，没问题这叫我们始终讲过，事物的变化是从加法到乘法，然后到指数式如果说这个他们要把微信给封禁了微信封禁了所有这种社交媒体给封禁了，包括抖音或者类似封禁了，那么这个就可能会不会触发指数式变化那个节点如果触发指数式变化节点，那么大家就解放了我们告诉大家这个很重要那么古巴大家也清楚了古巴共产党已经辞职了政府已经全面辞职，等于是被赶下台了怎么进行到变革过程？那么这一波浪潮不会放过中共不会放过中国大陆。我们记得我们过去讲过好几期的浪潮，对吧？第一个开启的时候应该是1980几年的团结工会波兰然后一点点波及到中国的六四是一个质变中国的六四是一个质变，都引发了东欧北约集团的崩溃随后也触发了前苏联的解体对吧？89年发生好多中国的六四，随后年底就是南斯拉夫大家记得吗？随后就隔了1年多那些前苏联就解体了解体随后就是罗马尼亚89年底是罗马尼亚那个到随后91年前苏联就彻底的崩盘了。那么随后就是92还93年南斯拉夫对吧？那么基本上几个过去在那个90年代那一波随后后来是到00几年的时候是阿拉伯之春01年2011年好像是阿拉伯之春。阿拉伯之春就是又撼动了一个大家都认为不可能撼动的穆斯林世界，也发生了民主化运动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一些。那么又相隔10年，那么最后一个老牌的或者是最顽固的，为什么顽固在严格来讲，这个就是它的传统的文化跟这个社会主义马克思主义的结合他们俩有极端的相似性所以它就一个顽疾那么就可能出现问题。那么现在呢，我们今天先讲2个理论课这理论的东西还是非常非常重要。那个是如果理论你搞明白了，你就彻底改变了彻底改变你不是像那些播报的一丁点看看现象往里掏，一根现象就相当于我们讲到的一个树叶，它不是树的核心的东西，所以它触及不到树根它只是在树叶一点点一点，你弄了再多树叶跟树根还是隔了10万8千里所以你只能留下来是个愤慨愤慨，但是你根本解决不了问题所以我们讲理论性的东西就是直接直扎那个心脏当然有的人愿意听也不愿意听没关系，它是程度不够慢慢就来另外一个我们要恭喜我们有网友我们认为已经开悟了他突然就明白过来了，信仰造物主是什么概念明白我们这个为什么讲一切按照规律走就把你人从这个世俗扎堆里面哪怕2个人或3个人把抽出来了
抽出来了，就不受到这种世俗任何的影响，一切都是按规律来啊，按规律来。那么这个就是等于上帝就跟你融为一体了啊，所以你这个人就是严格来讲，这样的人就是圣人啊。我们谈上啊，已经进入到圣人级别，可能大家还体会不了啊，你慢慢体会啊。我们讲到的，他是一步一步啊走过来。它是不断的精进，不断的有问题啊！记住，你一定要有问题，沿着问题去思考，尤其是切身利益的问题啊！越切身利益，可能你开悟的越但是呢，不能停下脚步，一个劲要去思考啊，逐渐就会明白。我们主要是世俗当中的牵挂啊，我们过去的中国人主要是这个那个家文化、亲情关系啊牵挂，因为我们没有造物主信仰。没有造物主信仰，你的精神，你所有东西没有寄托，没有依托啊，没有依托，所以在世俗当中就会容易以自己的肉身的感受为标准，或者是以别人的行为为标准。以你肉身的感受为标准，你就是一个活脱脱啊，走向了专制独裁。如果以别人的话语或别人的行为为标准，那你活脱脱就是一个奴隶。能够理解这一点吗？啊，所以我们讲，今天我们第一个啊，告诉大家一个什么内容呢？啊，就是我们讲到现代奴隶叫工具人，现代的奴隶叫工具人啊，工具人。什么叫工具人？就等于他没有自己的思想，没有自己的头脑，然后呢，有一些技能啊，或者有一些本能啊，这样的技能东西，我们把这个叫做工具人。啊，理解吗？啊，你可以，如果一句话可能点醒很多人，可能就点醒了。你回忆一下，这个14亿群体里面，几乎所有都是工具人，包括共产党的官员啊，他都是一个工具人。下面是上面的工具，普通老百姓是官员的工具，官员下级是上级的工具，一直到顶头。然后顶头了，包括习近平，难道他不是工具吗？也是工具。啊，它是所谓的一个虚拟的共产党的工具。那共产党呢，又代表又有多少？比方现在是9000万，又有其他的，所以这样的一个环境会出现什么？死循环到哪里？到了顶点，你好不容易爬到顶点，后面就有人跟你争辩，啊，就把你干掉，因为你是个工具，啊，你是个工具，这个工具不适合我们这些人了，那么你就请走人。啊，工具大家意思知道啊，你比方桌椅板凳、碗筷、锅碗瓢勺啊，改锥、老虎钳、榔头，所有都是工具，包括你这家里面的汽车，这些全是你的工具，能理解这一点吗？工具啊，所以工具人就成为什么呢？就是活脱脱的韭菜，韭菜也是一个工具。啊，理解这一点吗？啊，我不知道大家理解不理解啊？这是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现代的奴隶就是工具人。那么这工具人怎么产生的？就从我们的所谓出生开始的教育，啊，教育当中其中就有一个价值观，因为把人不当人，把它当成动物，动物是不是我们人里面的一种工具呢？啊，我们往往会的，你比方说鸡鸭猪狗啊，有时候我们把它当食品，那就是一个工具。啊，理解吗？就是一个工具，啊，这些东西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点。不管现在的中共也好，或者是那种被撒旦教或者是邪恶人控制的那些人好，他把人都当成工具，是实现自己目标的工具，能理解吗？共产党所以他有自己的目标，然后把普罗大众被他控制的人都当成他实现自己目标的工具，所以他有一个口号：牺牲你，成全我。啊，成全的是他，不是你啊，这一点大家能理解吗？啊，基督里面没有这样教导吧？啊，穆斯林里面有这样的情况啊，大家就理解。通过这个角度，你就知道，你比方说在2伊战争当中，对吧？伊朗人就把孩子啊绑上炸药，驱使他们去趟雷，那就是工具。那么那样的信仰是正确的吗 ？No。啊，所以很多事情你从这个角度就可以看出来。那么既然是工具，它就会有一个相互奴役。啊，我把你控制住，我把你当我的工具，把你当我赚钱的工具，把你当我爬升的工具，把你当我发达的工具，把你当我出名的工具，把你当我所有的。啊，你比方说这种卖惨也是的，他把所有人的同情心都当成工具。啊，这些情况是一个根本的原因是什么？没有人性。啊，没有人性，没有人性，你再追溯下去，什么叫人性？大家就又是鸡生蛋，蛋生鸡吧，你就追溯下去，就要想哦，原来我们没有造物主信仰，
如果一旦有造物主信仰，你知道人是什么东西，那你有一个界定的东西在里头，至少有一个后面一个依托，或有一个概念，或者你自己去探索啊。根据这个原理你去找，为什么说我们造物主造我们这样的一个人？那么我们人的功用是什么？是什么情况？沿着这条街，这叫起点，非常重要。中国人就是失魂落魄，是因为没有来源，所以就说是父母是我们的来源，父母是造物，那是完全的自然的生物主义生物，因为我们是哺乳性动物。假如说我们不是哺乳性动物呢，我们是比方说像鸡蛋那个鸡蛋情况，或者根本离鸡蛋还有一个母鸡还孵养，那么现在它鸡不是母鸡来孵养的。那孵化的是你放在冰箱里，或者是放在暖箱里恒温箱里面孵养的呢？它的父母在哪里呢？它的来源在哪里呢？鸡有这样的思考能力吗？没有，它没办法回溯，也没办法回去总结。大家，它都是一些条件反射映射出来的。如果你按照这个方式来，那我们就降到了动物阶段。当我们自己的思想被狭隘、被关闭后，我们变成工具人了。这个工具人是。教育就是起了最大的作用。我们过去讲过，学校就是工厂学校是工厂，教室就是车间老师就是那个加工的加工的人每一个孩子都是一个原材料的零部件原材料零部件。然后在教室的讲堂上面，讲堂就像一个车床、刨床之类的来跟加。然后呢，考试就是什么检验。看你这个产品合格不合格不合格，咣叽一脚踹了扔到大街上去了，什么都不管了合格 OK 上了，再进到第二道工序。第二道工序什么？初中、高中我们讲到这些东西，结果下来以后，你就活脱脱变成一个零部件了。这就是我们讲的过去我们对历史以来的所谓中国的教育的深刻反思。那么西方社会跟这个呢，现在有这样的一个可能性，就是民主党在里面想把学校变成工厂已经有这样的一个雏形了但是它的一个整体的基础东西还没有撼动得了就是我们讲到的自由的和这个培育的方式还没有撼动得了，尤其是基督信仰的人基督信仰人他这块东西是没丢的，他不像中国是全面控制的，全面控制，所以学校就变成了加工厂能理解这一点吗？理解这个大家就清楚了。所以14亿的人里面基本上全是工具人，或者是零部件人零部件就是螺丝、螺母、电圈对吧？铁丝之类的，对不对？你像那些打手就基本上就是铁丝像那些监控人员就是绳索他是来捆绑你的这些东西都需要大家独立思考的意识，然后开始扩大把你的思维形象思维再扩大起来。这一块就是我们讲到的中国人经常讲到的举一反三举一反三力量。其实万法归一按照这个道家讲，其实很多事情是万法归一，都有类比它只是用在不同的方位，用了不同的材料，用了不同的方式。如果你能把这个思维这块打开那你离开悟就不远了因为你能够理解所有东西我们讲过什么叫开悟，突破控制你的第一解除捆绑你的绳索，你本来那什么叫解除你逃避是没有用的，逃避它还会过来，你来了以后化解掉了，到你身边你化解掉了，到你身边化解了，那么什么东西也束缚不了你。你逃避不代表化解，我们的教育和所有情况基本上都是逃避，佛家里面也是逃避，逃避不代表化解这里面我们讲到道家比佛家就要在这个方面就要境界要高一些我们只能这么讲大家理解由你自己去体会道家它基本上是理解化解掉的虽然他也采取了一个不跟你接触不跟你接触是不希望你再打扰他他这样的，然后他要入世的话，他马上能够跟你解决。所以中国历史上到动荡的时候，都是道家出来收拾山河道家什么叫收拾山河？他能帮你捋顺化解。什么叫化解？捋顺就像人体里面的消化系统一样的，你吃进去的东西，它跟你消化了消化了那些吃进去吃什么拉什么，那就不消化，一点营养也补充不了，那就叫书呆子我们讲到的那个就是白活了我们讲的白活了。那么佛家这一点呢进不了，所以佛家很容易堕落我们提醒大家佛家很容易堕落。那么其他几个呢我们讲到叫法轮功，它是一种功法功法离这个人文又差了10万8千里，所以它要改变，它必须得
把自己的一套人文系统拿出来，人文系统，而且还要跟社会衔接，否则的话，他对社会起不了多大作用有些网友我不知道他出于什么原因去憎恨他但是我们是从这个角度，从他对社会的作用和他的定位角度来理解的。他的定位决定了他的未来的选择，就像你一个人定位，开始你的立志立项那个都是定位，或者你一上来辨识一个人，马上辨识人，知道这个人是干嘛的，那些都是定位，这个很重要很重要。这一定位下来你就知道，你像马列主义、马克思主义，它这个定位就是我们讲，就是他把这个工人阶级集约化的现代工业看成集体农庄往下看了，他应该往上看，他是往下看，倒回去看。那么把集体农庄呢，又变成奴隶场。过去的奴隶场不就集体农庄一样？如果你这么往回看，我告诉你，集体农庄就是过去的奴隶场。那么工厂又是集体，那你这个无产阶级革命，你算个什么呢？是一样的道理，对吧？你无产阶级国只是放大的奴隶场。你说资本家是把大家圈在工厂里面，那你想搞一个天下大一统，通通我来一个计划经济所有情况，那你是不是更巨大的一个奴隶工厂呢？那是一个道理嘛，对吧？难道你放大了就不是奴隶工厂？你说人家小的就是奴隶工厂那这个就完蛋。所以他是理解不了民主，他这个方向基本上跟民主是背道而驰的所以它是反民主。结果资本主义呢，慢慢就开始民主，那是一个自然的一个过程，他非要去跟他拧到最后，然后要去竞争，这就是撒旦这就是魔鬼。魔鬼要跟上帝抗衡，上帝告诉你按部就班，你把从出生开始一点点小，一点点长大，对吧？俘虏上去一点点长大，这是一个正常。他非要拔苗助长他说你这玩意儿不行，我跟你拔苗助长然后把每个人的能动性全部剁掉人动性全部剁掉，你这个人就不复存在了，你就变成了是工具了那么还有很多唯物主义者就叫工具理性他也说我有理性，他叫工具理性。工具理性那就是极端的残酷提醒大家，极端缺乏了人性的本质的工具，那种理性是极端的残酷。所以共产党里面他那个手法叫魔鬼，里面就是用了这套东西大家能理解这个就好所以我们讲现代的奴隶就是工具人。你像典型的是军队，中共下面的军队，那典型的工具要打仗了，往人撕堆养往上填。你看看美国人打仗是这么填的吗？东方人是这样子的。为什么越是贫穷落后，越是价值观低下，越是人文落后的地方，他不把人当人，他把人当成动物。因为它是什么叫低下，就是更接近原始越接近原始。那么原始什么？原始就大家你是老虎狮子，我也一样的，都是动物地上能跑嘴巴能吃东西，其他什么都没有这个就是原始状态原始状态中间过渡一个就是工具人我们讲到工具人，然后有的可以直接，如果你接触了造物主上帝信仰，你可能一步就到位了。没有接触造物主信仰的话，你就走上了歧途所谓走上歧途，就变成工具人。工具人里面，他就是采用了动物法则，因为相互之间都把对方当成自己的垫脚石。什么叫垫脚石？工具嘛，对吧？你说我站了我看不见，这玩意儿太高了，我底下搬个凳子来，凳子是你的工具，是让你爬上高位能看见远处的工具，所以他会踩着别人肩膀把别人奴役那吸取别人的精华。所以这个就是什么？魔鬼魔鬼就是吸取别人精华过来的，所以把别人降低成工具这个就是很重要。当你成为工具人的时候，你的悲剧的命运就锁定了所以中国14亿人基本上都是工具人，理解这一点吗？那么一个也跑不了只是相对的工具的功能性大小而已，官大一级，它功能增加一个。就像我们有一个我们那天到超市里面看到，一个老虎钳下面有好多那个刀，各种各样的刀，有开罐子，什么都有就像瑞士军刀一样的多功能的野外求生的那种工具你一打开，里面有各刀，有什么样都有70-80来种无非你级别高一点，你的工具使用工具的使用的工具品种多一点。
对吧？使用的品种、工具的品种多一点而已。你再往高，但是你自己也是一个工具。对你的上面来讲，你是下面的一个工具，就相当于我们讲的套娃一样的。工具里面不是有好多种吗？外形，我们那天看了外形是个老虎钳啊，老虎钳2个把手，它两边有2个把手，下面有这么厚的话，里面有一层层的啊不同的工具啊，有开瓶子的，有撬杠的，有什么啊，有刀，有什么东西啊，有割的，有锯子，这全都有，对吧？那么你就等于相当于你的官高一级，下面的工具就多啊。越到上面，你看上去好像就一个功能涵盖在里头了，下面是充满的工具。这些工具就是我们现在的蚂蚁。老百姓最简单单一工具啊，你不同官员呢是2功能或者3功能的工具，大家能理解这一点吗？理解这点就知道了啊。所以这个要摆脱工具人的症状啊，那么中国人要理解这一点，突破这一点就很不容易。理解这个大家知道，但是你不管在这种情况，你只要是没有理解到这一点，你摆脱不了这个粪坑制造工具的大工厂你哪怕你在里面施爱心，你也是一个工具。对共产党来讲，因为它限制你什么地方你可以施舍，什么地方不行，对吧？你说你想去河南救灾，那你就必须通过我红十字会，你必须给我交10%的利润，这一块你就变成了工具人，因为你丧失了自由所以后面我们再讲一个。缺失自由意志的都不算人我们下面讲第2个重要内容。